这是一个考验悟性的问题。你听到的声音消失后，剩下的是什么？在遇见真我系列第1集中，托利最后留给了大家这样一个问题：为什么他要提这个问题？这背后牵扯到一些很深奥的东西。简单来说，你能不能除掉心灵的苦楚，能不能获得隐藏在自己身上的智慧，关键就在这个东西上。你如果能领悟那个声音消失后剩下的，用我们老祖宗的话讲，就叫明心见性。有本书叫六什么谈什么的，我这里不能说它的全名，书里面甚至直接说，我们独以一个人见不见性来论觉醒，见性你就是觉者，不见性你就是凡夫。那里面有句很出名的话叫不明本心，学法无益。那为什么大家要如此执着的要感悟这个啥呢？我画几个图，各位就明白了。我不能在这里讲得太深入，讲得太深入大家就看不到这个视频了。简单的说，这个是我们的64卦，那它在描述什么呢？它其实在描述世界的结构，这种结构贯穿世界上的一切事物。我们取它最小的一个单元来为大家做讲解，这是1生2的结构，看上去它就是几根线，很抽象，似乎没有什么用处。但你把这些线换成各种名词就不一样了，这都是以前老师傅不让向外说的东西，大家好好珍惜。我们把它填上不同名词，就可以用它来解释各种事情。举个例子，老实人为什么不善言辞？精明人为什么能说会道？我们就用这个世界模型来回答。首先把最上面这条线填上，立2个字，下面2条线，阴爻和阳爻，我们分别给它填上一对相互矛盾的说法与道理。比如说，小心驶得万年船，对应撑死胆大的，饿死胆小的。再比如说，得饶人处且饶人，对应放虎归山，后患无穷。或者是退一步海阔天空，对应狭路相逢勇者胜。到这一步，聪明的朋友已经看出来是怎么回事了。老实人和精明人本身没有任何区别，这是他们说话的出发点不同，导致了不同的结果。精明的人说话是从利益、目的这个层面出发的，什么道理对他有利，他就说什么道理，道理只是他的一种工具。比如他想推卸责任的时候，就说是天意难违，不关他的事。当运气好，他做成了一件事的时候，为了显示自己的能耐，他又会说出这是自己人定胜天这种相反的道理来。他自己怂的时候，就用退一步海阔天空来解释自己的行为。你怂的时候，他就指责你不够勇敢，应该狭路相逢勇者胜。而老实人看不到利这层，他们住在道理的向上，把道理当成了死理，要不就完全相信左边的道理，要不就完全相信右边的道理。最后他们就发现哪个道理在社会上都行不通，就郁闷了。照理说，2个相反的道理一定有一个是对的，为什么会2个都行不通呢？为什么又会2个矛盾的道理都行得通呢？内心就会非常迷惑。人只要内心一迷惑，就更看不清外面的世界了。我说老实人看不到利益这层，并不是要教坏大家，利益的另一面就是人的权益。老实人看不到利益，自然也看不到自己的权益，所以也就不会保护他自己。电影《让子弹飞》里面的六子就是很好的例子。六子被冤枉多吃了1碗凉粉，他证明自己的方式居然是把自己的肚子划开给别人看，他的注意力太狭窄了，所以这个人会非常较真。大家记住，狭隘的注意力结构是不可能能言善辩的。如果他能看到权益的一面，他就能知道别人是在侵犯他的权益。这种时候是需要别人拿出证据，而不是自己进行自证。就像那句话说的，谁要冤枉你吃了他的东西，不要急着刨开肚子，你应该把他的眼睛咽下去，让他在你肚子里看个清楚。如果六子能看到这一层，自然能找到话说，自然能做到能说会道。可惜他看不到。当然，这并不是说精明人就比老实人好，精明的人一样把自己玩完。投名状中的庞青云就是很好的例子，他有抱负，也很精明，知道怎么从底层往上爬。他其实根本不相信什么投名状、拜把子之类的，他跟二虎两兄弟拜把子，只是想借用兄弟2人的资源来让自己往上爬。他觉得这就像一场交易，我带你们入官场，你们帮我打江山，谁也不欠谁的。正是因为他精明，他就住精明巷，就意识不到土匪出生的兄弟2人对投名状多认真，有多重情重义。他们2个是真的信了大哥对他们说的，要救黎民百姓于水火，让这世上不再有人被迫落草为寇。当他用这种大道理去诓骗2兄弟的时候，他就已经为自己的悲惨结局留下了伏笔。在打仗的过程中，庞青云更是变本加厉，急功近利。他对兄弟的感情只挂在嘴上，做的事没一件对得起兄弟。庞青云也多次用语言的艺术对着他的兄弟们说不出来话，明明就是他另有目的，却可以找到冠冕堂皇理由来堵住众人的嘴，而他兄弟明明有理，却找不到话来反驳他。最后为了保住自己好不容易得来的地位，甚至设计杀害自己的拜把子兄弟。他精明的对别人，那就有人更精明的对他。他没看到像他这种没有任何背景的人入局，就注定了是别人随时可以抛弃的棋子。他是为朝廷立下汗马功劳，
可惜他不是朝廷自己人，一个外人掌什么兵权？朝廷并不放心他，在朝廷眼里，他就是下一个太平天国，就是一颗随时会爆炸的定时炸弹，利用完了也就准备除掉他。最后他落得一个众叛亲离的下场，朝廷和三弟都去刺杀他，最后悲剧收场。所以结局从一开始就注定了，在一种更大的力量面前，其实精明还是老实都不重要。所以这种结构是具有强大解释力的。那这和消除痛苦和获得智慧有什么关联呢？和明心见性有什么关键呢？我想把这个问题留给大家当成一个练习，大家就用这个结构来试着推测一下，也是一样的替换成词语就可以了。关于这两个问题的具体的解释，我会在遇见真我合集中更新，大家也可以试着用这个结构去解释你生活中遇到的具体困惑。好了，这期就到这里吧，我是糊涂陈，下期再会。